怎么这个名字我没听说过？30多岁，专管大案要案的，在海关系统内啊很有点名气。就是他们关长、署长，那又怎么样？看把你给紧张的。阿姨，我是替陶总担心。小周啊，遗产信托和你们那个公司不一样，管好自己的事就行了。是不是因为小展的事儿，你对他有点意见呢？我心眼没那么小。阿姨您放心，我这边绝对不会出问题的。啊，对了，还有，豹子名下的那份都在我账上呢，随时可以转给豹子。哎呀，你们哥俩的破事儿啊，我也不管了。哎，你得把那个叫林什么那名字写给我啊。哎，饿了吧？要不要来包方便面？算了，待会儿出去找地方随便吃点吧。他们真沉得住气啊，居然就这么扎下来了。既来之则安之吧。生活上你照顾好人家，别搞特殊化，也别饿着人家。我懂，我会掌握好这个分寸的。不过厂长啊，好像出了点问题啊。你看，下午周高成来电话催预付款的事儿，我跟他说，不是早让谢主任拿走了吗？他怎么说？他倒也没说什么，他说他可能自己记错了，然后就把电话挂了。不过厂长，我觉得这里边有点问题啊。想死我！哎，红叶公司进展如何？啊，一切按部就班。第一批货4万吨，下面糖厂已经拉走了。第二批货6万吨，今天下午就到。第3批货10万吨，估计明天就到港。太好了！哎，你出来，陶中人没起疑心吗？他呀，他老婆可不是谢薇薇，时不常的得回家交公粮呢。周哥，我们去哪儿啊？哪儿都不去，就在这儿。15分钟以后，你赶快回去啊！周哥，我想死你了。雨娇，现在是关键的时刻，咱们可不能出一丁点儿的乱子啊！那我得要多久啊？快了，也许明天，也许后天。等第3批货一到，你立刻从红叶公司脱身啊！真的？哎呦，国官，你怎么来了？我要看看啊。哎，啊，你们那些神探呢？哦，他们都不在。哎，你有什么事儿？你看我能不能办？你告诉林红丽，让他马上来见我，就今天，不管多晚。哦，好的。哎，你慢走啊。来了就翻材料，这都翻了好几天了，也不见有什么动静。哎，你说他们可真能沉得住气啊！厂长啊，您可不能沉不住气啊！啊，我是真的快沉不住气了。你想一想啊，天天在你眼前转，哎，见了你还皮笑肉不笑的，就是不跟你谈正事儿，你说气不气人？过关。你怎么来了？林红丽呢？他去外地了，一时还赶不回来。
根据条例，他不在家的时候，由我负责缉私要案组的工作。我不跟你谈，你叫林红丽来。他确实在外地。我知道他在外地，我还知道他在查原堂走私案，三番五次的跟你们打招呼，就是不听。我这个指挥棒不灵了，是不是？谁呀？谁？我干嘛呢？洗澡的。哎，你快点，快点，给我去商场啊！上哪儿？糖厂。现在啊？对，现在快点。哦，好。现在啊，是他心理防备最松懈的时候，也是他的承受能力最差的时候。这案子不能再拖下去了，要是再找不到证据的话，什么意思？没什么意思。哟，老国，你怎么还没回去啊？啊？哎呀，宁科长啊，哎，你来的正好，我正要找你呢。来，坐坐坐。是不是还是原堂的案子？哎呀，哎，我怎么听说林红丽他们还在查呀？这件事上面不是打了招呼，不让我们再介入了吗？我找你就是要跟你谈这个事儿。陈厂长，这个28000吨是怎么回事28000吨。对。是有一个28000。你再让我想一想啊。陈厂长啊，你慢慢想想。哎，好，谢谢。对，我想起来了，是有一个28000吨，有8000吨呐，被沈公司调走了。这你们也知道啊。这个沈公司啊，经常调下属厂的糖去用于周转，至于出口的那一部分，下次补上就可以了。这8000吨属于沈公司的正常调用。好，那2万吨呢？2万吨，我不是说过了吗？出口了。报关单呢？为什么在这些材料当中没有这2万吨的报关单？报关单这一向都是富力公司经的手。不管是谁经手，陈厂长，我想原始单据总应该会在您这儿吧？你别急，好好回忆回忆。还回忆什么呀？要是不在我这儿，那肯定就是在富力公司。你知道啊，现在有很多皮毛公司啊，这管理制度不健全，那肯定是压到他们那儿了。是我。好，我明白了。那就这样吧，再联系啊。请谢主任来一下。听说你找我，这2天你辛苦了。什么意思？这么多预付款你都收回来了，讨苦功高嘛。没什么，这些啊，都是我应该做的。咱们好歹也算夫妻一场，我要对得起你。啊，把你手上的款子都提出来，等最后一批货款一到，我们就走。你那位展小姐呢？这2份给陶总签字吧。行，没问题。哎呦，怎么了，展总？哎呦，你没事吧你？哎呀，要不要去叫人呢？哎呦，疼要不要死我了！送医院？你没事吧你？疼死我了！雨娇，雨娇，怎么搞的呀？让他们不要告诉你，这个女孩是……我这2天忙得脱不开身呐。你看，我病得不是时候。
医生，情况怎么样？要紧吗？现在还说不好啊，一切要等检查结果出来。啊，不过为了万无一失，我看还是先chuyển院到省城吧。好的。哎，玉娇，等我忙过这几天，我一定去看你，好吗？忙你的吧。啊，关键时候到了。赶紧走，快走，走。亲爱的，一场闹剧总算要收场了。错，这还刚刚开始。那我们还得演下去啊？不，换个舞台了。喜欢美国吗，雨娇？周哥，我真是爱死你了。注意安全，看着点。那谢薇薇呢？撤退时需要人掩护。我虽然没当过兵，可我懂得这个道理。听陶中人说，海关那个林红丽挺难对付的。哼，这2天够他忙活的。老实说，你好，他约你见面呢，他心里也有顾虑。但是我必须要见到他。我们现在已经是违规操作了，在节骨眼上这个头是添乱的，你知道吗？这是我们上队长。哎，你好，你好，你好，你能不能交个底？你的情报从哪儿得到的？事关重大，我需要弄清楚情报的来源。我在遗产信托有人，尚同志，别的我真的不能说了。对不起，你们得理解我。喏，就是这批货，皮够足的，连看守人都没有。这是6万吨，前面的4万吨呢被糖厂拉走了。拉走的具体车辆、时间呢，还有具体进不燃的材料，我全部交给刘哥了。进来。我没迟到吧？啊？那你们先忙着，忙着啊。喂，对，是我。你有多大把握？证据确凿。太好了，我马上回来。可靠情报，遗产信托分2批，共走私原糖10万吨。富力公司果然是个迷惑我们的靶子。朝阳，通知全体人员马上回来。哦，另外啊，通知调查局、侦察局准备警力。好，小川，你定下行动方案，我去建国关去啊。哎，悠着点儿，别自己找骂。确实是令人难以置信。我们经过反复调查，情报确实属实。这10万吨原糖绝对没有办任何保管手续。您说过，没有确凿证据不准行动，现在证据有了。您还说过没有您的命令不准行动，现在我请求您命令。先说说你的方案。我们对有关现场进行了秘密布控，并加强了足够警力。一旦你下命令，马上行动，并扣押所有证据。证据是跑不掉的，问题是你有多大的把握？还要什么把握呀？只要你下命令，我保证1斤原糖也跑不掉。你就知道糖能证明什么？补办一个手续对于他们来说简直是易如反掌，而且可以做到滴水不漏。你给你自己想好后路了吗？过关。
国官，我是真不明白，你到底害怕什么？我看出来了，难怪你小子一个人儿。你今天存心是跟我打架来了。那好，我奉陪到底。好吧，咱们打开天窗说亮话。你知道这个加工手册是谁批准的吗？是宁馆长批的，我也知道。明明知道不符合条件，为什么不阻止？这我没必要告诉你，因为我有我的考虑。明摆着是大案要案，你为什么阻止我们介入？因为我不想吃不到羊肉，反惹一身骚。怎么样，满意了吗？国官，要案组成立的时候，我问过你，如果办案中涉及到您或者是更高的，我没忘。还是那句话，国家利益高于一切。如果你说的是真心话，就请你下命令，让我把这锅生米煮成熟饭。你要是煮成家生饭，那只有一种可能，就是说呀，就是什么？就是你是他们中间的一个。妈的，把我当成腐败分子啊？郭可安，哦，王秘书，有事过半个小时以后再打来。国官不行啊，杨书记亲自来了，对，他就住在这呢。是，哎，没错。啊，那好吧，先把他们请到贵宾接待室。啊，这样吧，关于我是不是腐败分子这个讨论，暂时告一个段落，有机会咱们做专题讨论。现在的事实是，市里的杨书记来了，而且有很大的可能是为遗产信托和红叶公司的事来的。怎么样？想不想跟我赌一次？不，这样吧，您接待杨书记，我先回去了。我还是那句话，等您的命令。老国啊，还有什么可研究的？这不明摆着吗？我们那边情况你都清楚。别说我这个副书记，就是一把手也要3思而行啊。有很多事情，大家都是心照不宣的嘛。啊，我还真是不大明白，非得让我把话说透？那我就说透了吧。有些事我能做，有些事我不能做。老郭啊，这么远路我跑过来，可不是我自己要来，这是一；这些话也不是我自己要说，这是二。至于哪些事情你该做，哪些事情你不该做，你应该比我更明白。那我就放心大胆地凭着党性办事。我也有2句话：第一，红叶公司的案子一定要办；第二，红叶公司的案子要加快办。这么大的案子不办，不如把海关解散。老郭啊，说句掏心窝子话，你办得下去吗？办不下去也得办，要不然我晚上睡不着觉，白天我怕老百姓戳我的脊梁骨。老郭，你好自为之吧。林红利吗？你们的方案批准了，马上派人来拿我签发的命令。明白了，国官批准了，开始行动。开挂！所有公司。厂长，我奉命扣押你涉嫌走私的2万吨原糖。我们通长。
哎，好好好。我们还真以为您是腐败分子呢。我是不是挺像啊？哎，小徐，哎，你说呢？我觉得不像。我呀，可能是顾虑太多了。哎呀，不过真要是能加上了，不说案子办不下去呀，我倒是无关一身轻了。可基斯要案组呢，你们这些小年轻的前途都有可能受到连累啊。你是想铁板钉钉，让他们完成全部走私环节？哎，我什么都没想，跟你一样，常常是没有 B 方案。喂，要案组。哦，好的，好，知道了。头，各分队全部得手了。那好，我们两个也该见见大人物了。阿姨，10万吨呐，利润少说也有1个亿，他们全给扣了。给总公司汇报没有？我这不是先给您阿姨汇报吗？那好，你马上给总公司汇报。另外，要尽快派人补办手续。还有啊，给豹子打过去那份账面上要做干净。阿姨，要是真的给他们补上手续，咱不都白干了吗？你这个人有没有政治头脑啊？啊，是脑袋重要还是钱重要啊？啊？哦，阿姨，您稍等一下，我接个电话啊。喂。啊。我知道了。阿姨，海关的人要来了，他们马上来，怎么办呢？慌什么？你慌什么？说话声音都抖了。好吧，我马上过去。我倒要看一看他们怎么下这个台阶儿。哎，国官，哎，你看这车，估计啊，老太太来了。那好啊，省得咱们一家家的登门拜访了。走吧，走。没问题，没问题。6万吨原糖啊，一次性搞定，那场面许朝阳没见着，不说是千载难逢，也是百年不遇。哎，回来！哎，你们怎么回来了？酒呢？我们压根儿就没去。怎么了？你不觉得咱们高兴得太早了吗？你什么意思啊？我跟合肥啊，在路上琢磨出点问题。问题一，从我们得到线人情报到杨书记上门来求情，这中间只有1个晚上，这件事情只有我们几个人才掌握，绝无外泄可能。那为什么一产信德国红叶公司他们马上就知道了？有道理。问题2呢？什么走私不走私的？说的那么严重？红叶公司也是国家的公司嘛。陶总经理，你们私自进口原糖10万吨，这是不是事实？即便你们将来补办了手续，既不能证明其合法，也不能改变事实真相。这一重大走私案件的性质是无法改变的。你就是那个林什么吧？他是我们海关缉私要案组的组长林洪立同志。组长，官儿不小嘛，啊！年轻人呐，还是谦虚点好，说话口气不要那么大嘛。你负不了那个责任，那就我负。郭关长，恐怕你也负不了。这位老同志，我很尊重您，但是对不起，现在是国家执法机关就红叶公司原糖走私案对总经理陶忠仁进行调查，请您回避。放肆！对不起，请您回避。我明白了，极有这种可能，一产信托的原糖案和富力公司的原糖案根本就是2条线在操作，两岸之间根本就没有任何的关系。这之前我们忽略了一点，
凡是和遗产信托或红叶公司有关系的糖厂，和富力公司都毫无瓜葛，反之也是如此。还有一点，在遗产信托这10万吨之前，应该早就有大量的原糖走私，绝不止我们所查的水德糖厂这区2万吨。这从市场价格上已经得到了充分的反映。眼下甘蔗又到了收购季节，一旦国有糖厂开始榨糖，原糖走私自然会告一段落。也就是说，原糖走私本来就是打个短平快。捞足了巨额财富的神秘人物，很可能会激流勇退。最后一个问题出来了，到底谁是这个幕后操纵者呢？啊？哦，明天的。太好了，后天早上一睁眼，我们就是亿万富翁啦！那你说呢？喂，微微吗？当然是我。局势怎么样？什么？他们开始查红叶公司了？很好，红叶是那么好查的吗？够海关折腾一阵子。这就为我们争取到时间了。对，机票我已经买好了。我们先从香港出境。这2天啊，你赶紧多收点钱，把钱都控制在你手里。还有，别在家里住了，有什么事让他们打你的手机。展宇娇，哼，不清楚。嗨，管不了那么多了。那我挂了啊，拜拜。周哥，你这可爱的骗子！人家都说狡兔3窟，现在我呀何止3窟。陶中仁这个自命不凡的家伙是我第1道保险，第2道是水德糖厂那个姓陈的蠢货，谢微微算是第3道。那第4道呢？这个嘛，这些都是我的副总展宇娇经手的，从手续上看，好像没什么问题吧？展宇娇，我能跟他谈谈吗？啊？很抱歉，今天他心脏病发作，已经被送往省人民医院去了。2条线的交叉点有了，是展宇娇。我明白了，周高骋的糖衣炮弹。什么糖衣炮弹呢？是遥控器！他妈了个！我又上鬼子当了。哎，去哪儿？我的麻烦我自己解决。但是，你却对我们隐瞒了非常重要的东西。当然了，我相信你不是存心要欺骗我，可事实上你却误导了我们。给我提供情报的人有个条件，在你们得到情报后，我必须在第一时间把消息反馈回去。你的消息来源不是遗产信托？对，是富力公司的人。是周高骋。二哥啊，道上有规矩，我真的不能再说了。好吧，谢谢你啊。哎，他们回来了。怎么样？确实是双面间谍，我们全都被误导了。我已经查了省城所有的医院，没有展宇娇这个人。他们要跑，这样吧，第一，通知所有出境口岸帮助协查，并请民航提供所有出境旅客名单。第二，秘密寻找展宇娇、谢文渊和周高骋，重点是周高骋。第三，小飞，你跟我去水德糖厂，这一次必须找到确凿证据，分头行动。走。太好了！哎呀，同志，富力公司把这报关单给送来了啊，2万吨，您看没有问题了吧？希望没问题。结果很快就会出来。哎，这是啊，他要在网络上进行全面核对，如果有疑问呢，立刻就会反馈过来。这张报关单是伪造的。这不可能啊！
这绝对不可能啊！同志啊，你们一定是搞错了。行了，别演戏了。厂长，他妈的，这种日子我过够了。郝飞啊，你们出去一下，我跟陈厂长单独谈谈。好。我知道，你也不易。应了句老话，各有各的难处。你也别兜圈子了，直说吧。你跟我兜了这么多天，我才兜了一句就烦了？好吧，那咱们就实话实说啊。都卖了，都卖了，不算沈公司提走的那8000，还有差不多5万吨吧。老林呐，我说一句不该说的话，你们打击原糖走私，为了国家的利益，没错。可是话又说回来，如果国有糖厂过剩的问题不解决，就是没有周高成，也会有赵高成、李高成。我陈友南不干。张友南、王友南他们也会干，不为别的，不用别的，几百口的工人一家大小张嘴看着你，他们要过日子，他们要生活，孩子要读书上学。换成你当我这个厂长，你能睡着觉？说出来，我的心里就痛快多了。怎么配合？你说吧。好，风平浪静，太好了。我现在北京呢，后天肯定回来，车票都订好了。好，回来见啊。哎，这个陈友南把我当傻瓜了，说一切风平浪静，风平浪静他会给我打电话。妈的，把我们都给卖了。那我们赶紧走吧。嗨，你急什么？还有15个小时飞机才起飞呢，现在该他们着急。毫无踪迹。那这样吧，反正证据到手了，先惊他一下吧。啊，对，马上。中国海关执行公务，你们老总呢？我们总3天都没来。谢薇薇呢？谢主任。谢主任他不让我们给他打电话，都是他打电话过来的。立刻查封所有资料，任何人不得离开。是。怎么样，小姐？目前没有一个叫姓郭的客人。哦，小姐，他有可能用的是假名字。你看，这是他的照片，您再好好想想。我说兄弟啊，都第9家了。喂，你们经验丰富，你说有戏吗？说实话，得碰运气了。喂，啊，我拨了。什么？好，我马上就到啊。喂，找到他的车了，快走。查到了，在8004是个大套房，饭店的人说有2个保镖始终跟他们在一块儿。保镖身上很可能有枪。不能再等了，来硬的吧。走。不行，警察，把手放头上，去。还不开口？何飞，你应该利用女人特有的妒忌心理啊。女人特有的，我怎么没有啊？你没有？你敢说你没有？Paul说的对，这很可能是他心理防线的薄弱环节。
走，再试试去。哎，等等我。走。根据银行方面提供的材料，富力公司的账号已经被基本提空。这也就是说，你仅仅守着的只是一个空账号，而巨额资金已经被周高成全部转走。你想过吗？未来挥霍他的将是另外一个女人。雨娇，雨娇，醒醒醒醒！哎呀，你也不让人睡一会儿。到了洛杉矶我们再睡啊！赶紧起来收拾一下。下午3点我们出发啊！哎，你又要去哪儿啊？这你就别管了，记住，3点钟我来接你。去机场，快点！10点3刻的。How's Kevin？ 什么？周高成出去了，说是下午3点前回来。你看看他的护照在不在？护照在，还有下午3点到美国的机票。他这护照倒是真的，货真价实的中国护照。不对呀，根据谢薇薇交代，他还有一本美国护照。对。什么？绝对没有？那好，就这样。好，谢谢啊。他妈的，周高成下落不明。你说，展宇娇会不会他设的最后一道防线呢？你是说，他丢下展宇娇一个人跑了？对呀，只有这种可能。哎，赶快到下一个出口，咱们掉头去机场啊！好。喂，机场海关吗？我是缉私预案组的林红利，目标极有可能从你们那儿出境，就在今天，而且肯定是中午之前。谢谢。没错，就是他。什么？你声音大一点。是10点45分的飞机，你确定吗？好，把人给我看紧了啊！有点什么找你们算账。来不及了。干脆叫他们在机场抓吧。废话，他持的是合法外国护照，就是外国公民。再说了，他们没法证明他就是周国成，怎么抓呀？有办法了，那咱们就长翅膀飞。
划算的，大不了犯个错误。再等5分钟，到时候我跟你一起犯这个错误。我是美国公民，我抗议！你是富力公司总经理赵高成吗？你是林红利，今年36岁啊？不错，跟我同岁，说说你的逮捕证。啊，周高成被抓起来了，人不走正路啊，早晚得出事。可你知道他赚了多少钱吗？多少钱？3亿人民币啊！3个亿？对，整整3个亿，用了短短3个月的时间。这些混蛋，3个亿足能改造一个大型化工企业了。而且只差1分钟，就差点让这个混蛋跑到美国去。陶中人没事吧？他没往自己口袋装1分钱，他最多落个法人走私的罪名，他是被周高成骗的。那于阿姨呢？谁能把于阿姨怎么样啊？你是谁呀？麦总，我叫李香来，是新来的办公室主任。哦，我听于阿姨说过。于阿姨可我讲了您不少的故事啊。我有什么故事？一个忙忙碌碌的平庸者。哎，我可是您的崇拜者。一个哲人说过，只有强者才敢于承认自己的平庸。开玩笑。来，走吧。好。走。哎，本来以为今天会是一个好天气，没想到多云转阴。这回咱们该结案了吧？啊，祝贺。短短3个月，45万吨原糖，你怎么一点都不吃惊啊？你知道我在想什么吗？水德糖厂的工人们。所有伤悲，英雄不言悔。岁月擦干英雄的泪，笑迎雨打风吹。英雄有泪洒下。我们酸甜苦辣爱一回，祖国不忘英雄的泪，爱在东西南北。所有的心，所有的爱，一生一世与你一起飞。
干杯。所有的心，所有的爱，一生一世与你一起飞，一起飞。